上个厕所的功夫，气管竟然被别人拔了，然后气门的话也掉下去了。今天这台车客户反映，在冷车启动的时候，发动机会哒哒哒的异响。很明显，这个异响的声音呢是进气凸轮轴这边发出来的，估计是顶筒泄压了。现在我们就拆开看一下是不是这个问题。拆后盖之前呢，先把两边的排气管给拆掉。哎呀，下面的话需要把这个方向机往下面落一点，然后这个排气管的螺丝和曲轴定位销的螺丝就很好拆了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把发动机转到正时点上，凸轮轴转到平面朝上的位置，用专用工具固定。曲轴的定位孔的话，在左侧发动机支架这里，看见没有？就是上面那个洞，用专用工具固定住就行了。看上面打的这些密封胶，又是神一样的操作。看这个异响的原因，就是这个液压顶筒泄压了。正常里面有机油的话，它是压不动的，用手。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，看一下这个，哎呀，这个压不动。可以看到这个瓦盖和凸轮轴的话，磨损的非常的小 ，OK， 没有问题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就把这些零部件全部清洗干净。来了吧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现在这些零件的话，我们就全部清洗干净了，然后需要更换的配件呢，也全部到齐了。考虑到车子的公里数比较大，像这些液压顶筒的话，建议一套的把它给更换了。像这个顶链器的话，也是属于这个车的通病了。虽然说没有断，但是很明显已经磨起了很深的凹槽，所以建议一起把它更换了。还有像这个气门油封，别看是这么点小东西，在上面换起来的话还是比较麻烦。话不多说，接下来的话我们就开始装车。这个液压顶筒的话，进排气都是一样的，直接卡上就完了。这两颗油道螺丝，我们给它更换成这种改进型的，它能有效的防止机油回流，在冷车的时候快速建立起机油压力。在更换油封之前呢，我们需要准备一套专用工具。先把这些支架装好，接上气管，对气缸进行加压。调到合适的压力，就可以开始更换气门油封了。这个气门油封拆下来，新旧对比一下，就很明显了，已经严重老化，然后孔径已经变得很大了。2 hours later， 兄弟们，翻车了！上个厕所的功夫，气管竟然被别人拔了，然后气门的话也掉下去了，怎么办？口太小了，吸铁板入不进去。翻车了！兄弟们不用急，根本不用急，昨天挣的80块都还没花完呢。说实话，我是挺急的，因为今天的80还没着落呢。其实看似复杂的问题，往往是最简单的。进气管都拆掉了，还怕它气门掉下去吗？看到没？这不是一根吸铁棒就搞定了问题吗？希望接下来不要再给我什么惊喜了，我只想好好的拧螺丝。我太难了。
这个链轮的话 ，IN 装在进气 ，EX 装在排气。这个链轮上的记号对准瓦盖上的缺口，对好之后呢，就可以拔掉张紧器了。链条穿紧就可以开始紧固链轮螺丝了。左右都是一样的装法。现在紧完螺丝，我们拆掉正时工具，手动盘直线。现在这个车的话就全部装完了。好，来启动。到这里，这个车的话就维修完成了。接下来试一下车，就可以交车了。您的爱车有同样的问题吗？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。